出来工作很久了，蛮想父母的。要是每天看到他们安全回家，还挺好的。人体移动侦测 AI 人脸识别，实时将门口信息推送至手机。现在的社会太复杂，出去一会儿也不敢把孩子留在家里，生怕他给陌生人开门。请问你找谁？多多，不要给陌生小爱同学人开门。智能联动，未出也能看护独自在家的宝贝。我现在自己住，之前也遇到过半夜有人敲门，真的挺害怕的，也不知道门外是谁，更不敢去开门。高清红外夜视变声功能，让您轻松应对潜在危险。外卖放门口吧。放门口了，祝您用餐愉快。那这个电池能用多久？采用被动快速唤醒功能，智能低功耗方案，续航长达6个月。这个放在门口会不会被偷走啊？高强度3M 背胶，防拆爆检，云端账号绑定，3重防丢保护。这个安装方便吗？用不用布线啊？无线连接，一撕一贴，1秒轻松搞定。边联智能视频门铃，手机看门外，出门更安心。